吹个头发要半小时，还吹不干，头发毛躁又打结，真的好烦，别再浪费时间了。换上这台 Kineo 小旋风，它高速大风量，10分钟搞定，还有负离子功能，发质超滑顺，省下的时间去追韩剧苦尽甘来，多好！打造你自己优质生活，立即点击链接上虾皮购买。你拼命钻进这的掌心，没说破。